受到天气变化影响，两天基隆地区降下暴雨，突如其来的雨量也造成安乐区麦金路以及乐利三街一带快速积淹水，道路顿时变成黄河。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林佩祥接获通知，也立刻赶到现场勘查，并且透过脸书等社群媒体向民众示警，提醒民众注意安全。现在是9月12号下午5点54分，在我们乐利三街金阁社区跟龙腾大地社区之前，已经因为上面货柜厂的水土保持可能有瑕疵，已导致乐利三街整条路目前是泥水弥漫的样子，大量的雨水从冲刷的黄泥现在正蔓延在整个整条路上，造成行车跟行人的困难，而我们也有合理的怀疑会进一步导致公共安全上面的疑虑，所以在这边费翔求市政府跟相关单位务必尽速来在这边针对这个案子来展开勘查跟解决问题，以保护这附近的龙腾大地跟金阁社区居民的安全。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